台中捷运，台中的捷运，我今天带我爸来看医生，然后就发生这种事情。台中捷运它应该是，就是大楼的东西，就跟那个普悠玛一样，就是大楼的东西。好，可以出去了。要出去吗？可以往前。就是干台中捷运呢。好，慢慢走。然后我们现在被疏通，然后我刚刚已经打电话叫救护车了。